屏东市六堆客家抗日英雄邱凤阳的古宅，古色古香，里面的家具都保存了客家风味。巍峨的四合院古厝，从外表就让人感受到它昔日的风华。现在做搞的时候咧，做钢锯的，啊，这我这钻底柱啊，现在做。走进屋内，不管是大厅或是卧房，都保留了它原来的古朴风貌。这后面层哦，这结婚咧用的啦，靠这后面层啦，哦，啊这雕刻衫啊、雕工拢嘛做有咯，啊这吼。这布单啊，哦，彩大这结婚爱用的。古厝的主人是六堆客家抗日英雄邱凤阳，祠堂外的牌匾写的就是邱家的家训，客家人的个性从这3个字一目了然。那么是标准的客家的四合院，由这个客家的四合院建筑里头，它装饰的都非常的漂亮，尤其也留下了客家人对于祖孙的家训的话，表示他们邱家都是对国家呢非常的忠诚对人也非常的诚实朴实。邱凤阳古厝一度被划为学校的预定地，经过当地客家庄跟艺文界人士极力争取，才被保存下来，成立乡土艺术馆。古厝重生，带领民众进一步了解客家文化。民视新闻李惠美、李元显屏东报道。新竹竹东后祠堂每个星期3早上都会聚集许多阿公阿嬷在教会里唱圣歌，还把山歌跟圣歌结合在一起，信徒们唱得很开心。阿公阿嬷们坐在教会里开心地唱圣歌。这里是竹东基督教后祠堂，大部分的信徒都是客家人。为了让阿公阿嬷唱得愉快，牧师都会将山歌和圣歌结合在一块儿，感觉很不一样。真欢喜，真神祝福满满呐！我哋都非常充满喜乐平安啦！一定要當好唱神歌，俾細當好老人做朋友深深去了解福音的道理，有的人也因為咁樣來信耶穌。每个星期3的圣歌班，这些阿公阿嬷们都不会错过。他们说，只要还有力气，他们会一直在教会唱下去，将福音传给身边的每一个人。民视新闻何乃强、陈小青新竹报道。新竹竹燦文史工作室不仅收集100年来新竹古迹的照片、足迹，还踏遍客家庄每个角落。这是日据时代新竹市的东门城，这是2001年的东门城。半百年的时光转变，连周边的景物也变得很不一样。出版这本相本的作者温文龙，多年前回到新竹故乡，开始用相机捕捉客家人的点点滴滴。大约在20年前，我开始学习摄影。那么在摄影的时候，有一个主题是拍台湾的古迹，可是我踩的地方都不是我自己生长的地方，所以在15年前，我就回到新竹来，开始一系列的拍新竹的古迹。除了古迹之外，人物也成为镜头下的主角。郑念宗曾是新竹市国宝级的说唱艺术家，现在虽已不在，但是他的笑容永远留在影像里。很可惜，当时我们准备要帮他录音，然后做 CD， 都还来不及就走了。温文龙说，他会继续带着相机走进新竹县市的每个角落，为家乡的景物留下珍贵真实的镜头。民视新闻何乃强、陈小青新竹报道。